来自全球的新老朋友、家人们，大家好，我是 Chloe，目前位于美国洛杉矶，非常的开心，今天有机会和大家在线上见面。昨天呢，我们洛杉矶线下举行了一场非常精彩的活动，那 Dr. Dan 博士呢，亲临我们洛杉矶会场，为我们现场的这些家人跟新朋友们。做了一场科技技术的这样的一个普及，让我们真正的看到我们公司这强大的科技技术给我们带来的这种震撼力和冲击力。所以现场的很多伙伴都朋友都非常的受益，很多新人纷纷的加入到我们这个平台。在这场会议当中啊，也让我更加的确信我们在做一件非常伟大的事情，因为我们在推广一个新的生活的概念。也就是借助于大家主动管理健康这方面的一个概念，让我们来推广这样的一个世界性的一个活动。而 Dr. Dan 分享的我们的这个科技技术啊，真的是让所有现场的人可以说大开眼界。很多人都没有很认知这个行业的人，大家可能听到的时候都会觉得说，哎，好像都差不多嘛。可是真正当你深入到来了解的时候，其实真的是差很多啊！就好像我好比说，我经常会说，亨达汽车跟劳斯莱斯汽车为什么会相差这么远，就是因为他们的价值不同。而我们公司呢，可以说是在这个行业啊开辟了先河，就是别人有的我们全部都有，但别人没有的我们有很多。那不单我们拥有非常强大的这样的医疗团队。哦，我们的医疗团队目前在这个行业来说，没有一家可以有的。那我们的这个科学家 Dr. Dan 博士啊，是出生于名门，而他的爷爷就是维他命 B1 的发明者。那他带领的呢，8位专科的美国的顶级的这种医学博士组成的医疗团队，在这个业界当中是没有人可以做得到的。当然，除了这个之外呢，还有就是昨天 Dr. Dan 博士又重申了2项。唯有我们这家公司可以有的独家的专利做到的是什么呢？也就是我们做了2项的第三方的临床测试。这种测试呢，其实只有在这个传统的这医药方面才会去做，因为对于这种保健行业来说，没有人可以做，敢去做。为什么？因为那个数字做出来会非常的不漂亮。而我们呢，第一个呢的这个第三方认证，就是关于是这个生物利用度的这样的一个生物效应利用度的这样的一个认证，也就是什么呢？也就是说，我们产品的这个成分，它有多少的这个可以利用到吸收到我们的身体。所以这个呢，目前上市面上，我们不要说那种化学合成的这种产品，就是有机的这种产品呢。其实它的效果，生物利用度也只有达到10%，而我们最差的也是3倍，最高的到9.5倍，所以这在各业界是没有人可以做得到的。那么另外一个当然就是关于基因学，关于我们的基因表观遗传学啊，这个第三方的这个验证也是非常非常了不起的，这个在业界也是没有的。所以就单单这2个临床实验的这份报告出来，已经足以秒杀同类行业啊。所以呢，听完这些之后，我相信我们每个人都对我们这个平台啊有了更确信的这种自信吧，就相信我们去分享，我们一定会让我们身边的人都会有很好的这一个。信心去分享。那今天呢，来到线上的每一位，我相信大家都不是单纯冲着产品来的，因为我的这个主题是快速启动你的事业，所以呢，那么就接下来让我先把我的 PPT 打开，跟大家来共享啊，我这个课件，OK，请稍等。那如何去快速启动您的事业呢？我觉得我们要启动我们的事业，其实最先要启动的是谁？就是我们自己。如果我们自己没有启动，那又如何去启动你的事业呢？所以我们自己非常的关键。那可是如何能启动我们自己呢？如果单纯是为了使用产品，我觉得其实很多人不一定会来做这个事业，因为产品我自己用就好了呀，我为什么要去做这个事业？所以要做这个事业，要启动我们自己，我们第一要找到我们内心强大的 why，也就是为什么。
就是我为什么想要来做这个事业，我到底在这个事业我看到了什么，我想得到什么，所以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因为为什么我们说这个很重要啊？因为这条路其实这个事业非常容易做啊，他其实他所要学到的这些方法技术，怎么去跟人讲，怎么去展示我们这个平台，其实都是有一定的模式的。但是呢，这条路不容易走，因为为什么？我们要面对很大很强大的人性，因为每个人的内心都不一样，所以这块是对我们做这个事业很大的挑战。所以很多人往往就是因为这些问题，最后就放弃这个事业。所以，但是如果你有强大的 why 的时候呢，你可能面对任何的这些人性啊，你遇到的困难，这些挑战，你都不会在乎，因为你知道你为什么想要做这个事业。所以我们要把我们的为什么可视化，也就是说，你把你想要得到的这个平台，不是只是财富，财富呢，其实只是一个数字，一个表面的东西。你要把这个财富背后的你想要得到的东西，把它可视化，你把它写下来，或者说把它打印出来，放在你随处可见的地方。比如说，哦，我想买一栋别墅，被我的父母亲啊，在中国或者在美国。比如说，我想带我的家人，全家、全世界，甚至爸爸妈妈、小孩，全家人去世界旅游，然后不用花一分钱，坐商务舱，然后呢还要有支票收啊。那么，然后呢，我想为我的小孩送去国外读书，私立学校读书，这都是你强烈的 why。所以，当你写下你这些为什么的时候，那我们这个事业就可以开始启动了。那如何启动呢？那么就是由我们以下的这些啊，就是我们要按照以下这些流程啊来运作。那第一呢，当然就是我们首先要给自己去定位，定位很重要。那定位之后呢，就是我们是体验产品。那第三呢，当然就是归零学习。第四呢，我们要学会去搜集故事。啊，第五呢就是列名单，第六就是邀约，那第七呢是暖身，第八呢就是展示，第九呢是缔结，而第十呢就是跟进。所以这整个的流程，我们大家要按照这样的流程，一步一步的去开始启动我们的事业。那定位呢，为什么这么重要啊？其实就好像说，如果一个人他不定自己的位，其实你就变成是一个非常不稳定的一个状态，因为你随时会在变动的当中。可是呢，你只有把自己定位了，我要做什么，我要把自己一个样什么样的身份跟角色来运作这个生意的时候，那么你就会一路向前的往前走。可是定位也很重要，如果定位错了呢，那么你的结果就当然就完全不同了。所以定位不同，它会影响到你未来的结果，所以定位要非常非常的慎重。那第一呢，我们很多人通常会，我们有一种定位就是打工族跟消费者。那打工族如果在我们这个平台上，你也定位以打工族的身份来看到这个平台的话，那么也许你未来我相信会比你打工族赚得多。但是打工，我们中国人有句古话，永远不出头，你不可能赚到大钱。而作为消费者呢，那你最多在这里可能有机会啊，我们会告诉你如何用到便宜的产品而已啊。但是与我们要赚到这样的一个全球的这样的一个巨额的财富来说，那还是相差很远的。那第二，当然了，很多人就说，那老板跟经营者呢？老板跟经营者应该 OK 了吧？可是我们也知道，很多传统生意的老板、经营者也未必是成功者呀。对不对？他们依然会失败呀，他们依然会投资，最后全部都是血本无归呀。可是，在我们这个行业里呢，当然你并不会有血本无归这一说啊，你绝对不会有任何的损失啊。那么，最起码我们保证的，我们每一位在这里，你投资的这一笔加盟到我们公司的这个加盟费，然后给到你这么好的产品，你等于是已经没有亏了。但是呢，如果我们把自己真正的定位成为一位成功富有的创业家的时候呢，那你就可以注定成功。所以呢，我们要让自己具有想象的能力，因为想象力主宰一切，想象力决定我们的未来。这句话呢，是爱因斯坦说出来说的啊。所以我也很确信，的确是因为很多事情都源于你的想象，很多的发明都源于想象。如果我们愿意想象自己成为一位富有的创业家，那我相信未来的一天我们会有机会达成。
那当我们定位了之后呢，那么接下来该做的是什么呢？也就是说，我们学会认真的去体验我们的产品。那我们的产品该如何去体验呢？那么我们要用正确的方式跟方法，学会使用产品的方法啊。那这个其实我们的这套产品非常非常的简单。Dr. Dan 博士说了，我们这六款的产品其实就相当于一款产品使用，因为它对我们身体的这各大系统啊都有关注到，所以就相当于整个身体用了一款产品一样。那在使用这些产品的方法的过程当中呢，我们要学会什么？我们要学会我们如何去管理我们身体出现的一些好转反应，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因为其实我们这一套的产品啊，它的功效性已经非常非常快，所以基本上给到大家的这些好转反应是其实是好的正向的比较多的。但是呢，也会有人出来一些反向的好转反应。但是恭喜你，如果我们出来反向的好转反应的时候，大家千万不要害怕，也不要担心，这只能恭喜你说，哦，产品在你的身体里起了功效了，可以已经在你的身体里 work 了，工作了。所以这个时候呢，可能你的身体会出现什么症状呢？可能哎，你会有些人会哎，浑身酸痛呢，或者原来就有的旧患不舒服的地方，突然就觉得又不舒服了呢？啊，或者是说，哎，你有一些本来我挺正常的，怎么有些地方好像反而不正常了？其实我们身体是一个大家都知道，其实身体里面有毛病，我们自己外边是感受是没有办法看到的，甚至你是没有办法知道你到底身体哪里出了问题。但是我们的产品是探测神器，你使用了之后呢？它会反映出你身体里很多很多的问题，这个时候呢，就给你一点点表现出来。那我是因为长期使用这样非常顶级的保健品、保养品，所以我用了之后呢，反应没有什么太大的反应。但是我在6个月之后，也就是前一段时间，我突然发现我的膝盖怎么有一点之前曾经有的症状，因为我穿高跟鞋穿到我的膝盖，半月板二级损伤有积水。所以我的这个膝盖突然感觉有点胀胀的，好像蹲不下去的感觉。我想说，哎，什么情况呢？怎么我的腿又不好了呢？可是过了好像没有，也就是3、5天的功夫又好了。那我突然就觉得，哦，这个是重新再更加深一步的帮我修复我的这个膝盖，因为我的膝盖以前就是有这样的老毛病，我以为应该是完全修复好了。但是现在发现，是因为我们这个产品，因为它的科技技术、它的靶向性这些，让我们这个产品的功效性更加的强、更加的快，所以我相信它是在我进一步的帮我去修复。那我非常能体会到啊，这个产品对我这一块的帮助非常的大。那所以呢，我们每个人，我相信每个人都会有这样的一些反应，有的反应可能快，很快就没有了，2、几天的，有的是几个星期的，甚至可能要更久，因为如果你的身体的状况、身体体质越差，那你的反应也越强烈，你的时间也越久。所以，我们一定要把这个产品自己不但要管理好这个好转反应，我们也要把这些在伙伴收到产品之后，我们一定要去跟他去电话，要去跟他讲解啊，然后再把这个好转反应的这些内容发给对方，让他去一步一步的，万一他有一天出现什么症状，去对照这上面的说明来看。那么他心里就会是心安的，但是如果我们没有做好这个动作，当他出现不好的反向的反应的时候，他会害怕，他可能就会停掉用我们的产品，那就非常的可惜。那这个伙伴也许因为我们的服务没有到位，就可能就变成死在产品上，所以这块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那当然，在使用这个产品之后呢，我们跟对方讲解之后，我们要定期的做回访。啊，去问他隔三差五啊，去问一下产品的使用的状况。所以一旦他出现你说的好转反应，他会觉得，哎，你说的还真准，我真的有一些情况发生哎，他这样会变得更加的信任你。所以这块呢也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那产品做好了这些追踪之后呢，那你知道吗？其实我们有的时候都不需要去分享分享很多人。当我们做到一定的程度的时候，我们会有很多这些用家的时候，你只要把这些用家把他这个产品给追踪好的话，跟踪好，他都会帮我们不断的卷入新的这些用家，我们这个生意不断是
经营者也是需要很多的用家，这些用家也一样会帮助我们创造很好的这个事业啊。那当然，这个体验的过程呢，差不多是要3到6个月。你看，我是在差不多6个月之后，我才有这样的反应出来。那有的人很快，有的人可能因为像我这种长期保养，可能就后期会出来。所以每个人都因人而异，是不一样的。那我们产品管理好之后，那么我们接下来是什么呢？我们就是一定要以归零的心态来学习。我们 Three 这个平台呢，可以说是在当今疫情之后呢，互联网时代出现的一个革命性的平台。它真的是要让我们用一个全新的思维啊，跟理念来接受这样的一个平台。那它这个它是一个新的领域的知识的概念，所以它会带给我们完全也有悖于传统思维的这样的一种冲击力。所以如果我们不可以把传统思维这些想法把它放下的时候，那么然后其实我们是很难在这个创平台上受益的。所以要想在这个平台成功，无论你的背景是什么，哪怕你是上市公司主任，哪怕你家庭多么富有，哪怕你多么有高学历的知识，但是如果你想跨入到我们这个行业这个领域，我们就要把所有以前的放低放下，因为只有放下，我们谦卑的来学习来听，那么我们才真正的在这里可以放大自己，把我们自己原有的这些背景这些知识啊，这些能量然后给发挥到你传统的行业是没有办法给你发挥出来的，因为传统的行业其实会有很多的束缚跟框架，而我们在这里只要我们放低放下放开自己，你我们是没有边界的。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可以说这个生意是可以它的当你的威力爆发的时候，它就像是原子弹的这样的威力。为什么一个小小的这样的投资全年也只不过是可以$3000，让你有机会从零 build up 一个团队，从零做到$100,000、$1,000,000，甚至是亿万，像我们全球这个 Kim 慧女士这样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平台，我们如果用传统的思维，大家想一想，这合理吗？是不合理的。怎么可能我投资这么小然后我就有机会去赚这样的财富，这是不可能的。所以我们只有归零学习，让自己先成为专家，才能成为这个平台的这个赢家。那我们前面讲过了这些归零学习之后呢，我们有首先要学的是什么，就是我们要学会来搜集故事。那搜集故事之前呢，我们要先学会写下自己的故事。因为 Kim 曾经说过，我们这个平台不是讲道理，而是要讲故事。因为如果你可以把你所收集的这些故事啊，然后再结合自己的故事啊，然后去分享给身边的每一个人，我们只要学会说故事，其实我们会容易把人吸引到我们这个平台。就算我们讲的道理再好，或者我们讲很多很多真的是我们的优势，但是只有故事能打动到对方。所以我们要写出自己的故事，也就是你为什么会加入这个平台 Three， 你在平台到底是看到了什么，而你又想得到什么，你有什么样的一个愿景，以及你个人的见证产品跟支票的故事，这些都可以写下来。但是你写的故事首先要能感动自己，你能觉得你的故事让别人听了会为你感到骄傲，哇，真的是你的故事可以唤醒对方的已经可能早就忘记的梦想，那这个时候呢，那么对方就会被我们所打动。所以故事真的真的非常的重要。那么写好故事之后呢，那我们要做的什么，就开始要参加线上线下所有的这些会议的活动。你知道为什么我们要参加线上线下会议所有这些活动吗？因为我们是想要从零做到100万，做到1000万，我一个人怎么做呢？我每个大家知道，刚开始我们刚开始谈单的时候，我们每个人都是一对一去谈单。我记得我当初进入这个行业的时候，我都是一个人一个人谈的呀。可是我谈一个单，你知道我要准备多久？我要了解对方的故事，我了解对方的背景，然后我要想我要怎么去跟他去谈，怎么能去挖出他的想要的需求。所以整个我要做下，首先我准备工作要做得很充分。那再其次呢，当我跟他谈的时候，我也需要花1个小时左右，整个再加上路上的路程。所以其实我们要花一段时间，1-2个小时，我们才能可能把这一个
伙伴可能这个 deal 给 close。可是如果我们一路是这样一个小时、两个小时这样去谈一个人，我们真的是不是要谈很久？可是如果我们谈到一到两个人的时候，我们该如何让金融系统线上线下的活动，这个就是教我们怎么去复制，怎么去由一由零变到这个百万千万，就是把这两个人然后让他们进入到系统，导入系统，让他们学会用我们的方法去复制，这个就是让我们的团队爆发的这样的一个活动一个方法。所以这个线上线下所有的会议非常的重要。那么我们学会如何去借系统去爆发团队呢？那么接下来就是我们要开始真正的去运作了。那么就是第一步要做的是什么？就是列名单，你的 top 10 list， 也就是你的前十名的这个名单。这前十名呢有好多种。我们第一呢就是说有，哎，我们要找的这个生意不是我们认为对方需要，你认为他需要，可是他并不觉得需要。而我们要找的是什么？是想要改变的人士，这些人他自己内心想改变。所以我们第一先要找的就是想改变的人士。当然了，还有像我这种爱美爱健康的人，你只要告诉说，哇，我想爱漂亮的人，你跟他讲他是真的想要对这个爱美爱漂亮，像我这种爱到极致人，那你可以分享给他。那么还有就是呢，我们 top 10 的这人际关系很好的啊，就是人缘呀，有很多人际关系很好的，那么这种人那也是在我们的 top 10 list 里边。那还有就是什么爱交友爱旅游的，那我们这个平台就是一个国际性的交友平台，旅行的平台，免费带你去旅行，还有支票收，所以这样的一个平台我相信人人都会喜欢。而当然还有就是最成功的人士，在这个平台上大家如果链接的好的话，我说这个平台是屌丝也可以翻身的一个平台。因为在任何的传统的行业，如果我们是一个普通人，我们是一个上班族，我想大家想一想，我们有机会让老板来为我们赚钱吗？绝对不可能。可是我们这普通人，我们平常上班没有能力啊，这样接触这样的一个机会，可在这个行业里有机会。也许你没有这样的能力，可是但是呢，你可以借用我们成功的这些领导人啊，来帮你谈这些有能力成功的这些人士。那么借用我们的力量呢，系统的力量，我们可以有机会把这些成功人士帮你谈进来的时候，那么这个成功的人士他是不是就在帮我们普通人赚钱啊？就比如说我最爱的我们家的阿娟啊，他是我最爱的啊，他是我家的帮我做很多事情的，我家里的一个管家吧，但是在我的心目中他不是管家，他就是我的亲人一样，因为他为我做很多，他像我的妈妈一样这样照顾我，所以呢我就很希望帮他赚钱，我希望帮到他。所以呢他所有的，你想想，如果他在别人家去上班，他有机会去可以让我来帮他赚钱吗？让他的老板帮他赚钱吗？那是不可能的。而今天我非常的想要帮到他，所以他所有链接来的朋友我都亲自去帮他。那这样的话大家想一想，是不是就是普通人你找对了一个成功的人士，老板他也可以帮你啊去赚到这样的一个财富。那么接下来呢，就是我们名单写好了列好了之后该做的是什么，就是邀约啊。如何邀约非常的重要。那么我们是一个全球化的平台，当然我们都是在用，基本上我们是不可能尤其是对很多伙伴来说，他没有办法马上就跑到全世界的地方啊，去跟人家去面对面的这样去邀约啊，去谈这个生意。所以我们是互联网的生意嘛，15个国家，包括我也没有能力，我也没有机会这样跑全球15个国家。所以呢，我只能很多，我们就可以怎样，借助于电话邀约。那电话邀约怎样呢？就是我们就通过电话啊，去跟对方很久没联系的朋友，我们就打电话，就像普通聊天一样问候啊。但是在这个时间不要长，就是在3分钟之内，不能谈公司，绝对不要谈产品，也不要谈制度，这三样东西绝对不可以谈。因为只要你一谈，对方的心门马上就关上，他就会用传统的思维来把你给你封闭掉，就是觉得啊，这不是我想要的，因为当初我就是这样子的。所以呢，我们只跟他邀约出来见面聊天，
然后用出来的目的是什么，而不是要去跟对方谈什么，只是先去暖身。通过暖身，我们来找对方的需求。但是呢，记住千万避免去对方的家里，因为我们去到对方的家里，我们已经跟他没有在同一个公平的位置上，我们就等于会要低过因为毕竟那是他的主场，所以不可以到对方的家里去。那这样的话，我们出来聊的时候，对方两个人约在咖啡厅，或者是约在任何我们觉得就是大家可以见面的地方这样就是双方都很自由很公平的这样一种状态，那聊起来也不会被束缚，所以呢这个很重要。那出来见面呢，邀约聊天的内容是什么呢？当然就是我们暖身的内容啊，就是无外乎就是我们平常怎么跟朋友聊天我们就怎么样去讲，那就是家庭是上班的工作呀，对吧，事业呀，你的职业呀，或者是健康啊，那么娱乐啊，休闲呢 我们的赚钱就是生意啊，工作这个赚钱好不好呀生意好不好呀，那最后当然就是梦想如果什么都没有，我们可以来看看他有没有梦想，我们可以来启动他启动对方，找到对方的需求。所以我们在跟对方暖身的时候，我们尽量是去关心对方，让对方觉得我们是在关心他，然后呢去问问题。那么问问题呢，尽量是引导性的问题，然后呢去聆听对方讲，就是我们要少讲，听对方讲。因为在对方讲的过程当中呢，我们会有机会去挖掘到对方的这些需求那这个时候呢，就是说我们才会给出解决的方案。但是记住千万不要着急，在对方没有展示发现，其实我们没有发现对方的需求缺失的时候，我们是不给对方任何展示我们这个平台的机会。否则的话，你讲的再好，对方都觉得与他无关。可是一旦如果说我们发现对方有这样的需求的时候，那我们就可以给对方一个机会，也就是说，那你这个问题你找到解决的方法了吗你有没有觉得目前或者当下或者什么时间你这个问题可以解决呢？那当对方说没有或者我也不确定的时候，那我们这时候就可以说就发出邀约了，就是说那如果有一个机会我不知道适不适合你，我也不确定就一定可以帮到你，但是我觉得可能是一个机会，有希望可以去解决你的问题，你想不想要了解吗？你想不想要给自己一个机会呢？那么这样的话，我们这个时候就等待对方，因为对方已经讲出他想要他的缺失的时候，其实这个时候我相信我们给他讲出要不要了解的时候，其实对方应该是会要接受的。所以呢，那么因为当我们对方接受之后呢，那么我们当然可能刚开始也许是小白，我们不是专家，我们就叫专家来给展示。但如果我们是专家，就可以直接来展示。如果不是专家的时候，这个之后我们就可以说，这样吧，其实我也是刚刚踏入这个行业，所以呢，我对这个行业呢，我其实刚刚开始学，但我觉得我受益很多，可是我觉得我可能未必能真正的帮你展示清楚，可以帮到你。那我呢，就是我给你推荐一位在这个行业非常成功的人士，他曾经帮过很多很多人，很成功的专家，我给你邀约，然后我让他来给你展示，我们这样可以去发出邀请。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跟对方就说这样，我跟对方约好之后，我来再告诉你时间。那如果说我们自己可以展示的话呢，我们就自己展示，如果不能展示，我们就学会用善用 ABC 法则。那 A 呢是什么？是专家。可是 A 不单是专家，什么可以做 A 呢？也就是说我们的每一场活动我们的线上线下的活动都可以帮我们做专家，但是我们在使用在借用我们的专家的时候，那么我们要学会推崇，所以要推崇我们的领导人，那么也要推崇我们的这一每一场的会议。如果你要借会议借活动的时候，你要告诉他为什么要来这个线上的课程，为什么要到线下活动这个来，因为这个会给他带来什么样的一个未来的价值创造，你要让他心甘情愿迫不及待的想要来参与我们的这个活动，要见我们这个专家，那才是一个正确的推崇。所以如果你的推崇不正确不到位，你就说哎呀你来呀，我们有个活动你来，其实这样他会
感受不到，他会觉得我为什么要来，所以他看不懂，他不明白，他可能就会拒绝。而当我们在真正有专家做专家这个角色 A 角色的时候，所以在会议前呢，我们的专家就必须要通过 C 来得到我们这个关于 C 的，通过 B 这个桥梁啊，B 是桥梁，也是我们自己。那 C 呢，就是客户，也就是说我们要邀约的这个对象。所以我们这个 A 的专家呢，就是在会议前，我们必须这个 A 要通过 C 来了解所有有通过 B。我们自己啊，来邀约所有有关 C 的这些背景啊，他的工作、他的家庭、他的状况，就是知道的越多，我们这个专家越容易从中找到缺口，在给谈单的过程当中呢，会比较容易成功。所以这个生意呢，就是说 B 角色也是非常重要。那待会儿我会给大家讲到 B 角色。现在呢，这个 A 角色呢，我们第一前期的这个工作，会议前我们要做什么？那会议当中呢，就是 A 角色专家，那么就是要通过问问题，问对的问题，问对的问题去引导对方往我们这个想要展示的这个方向去走，去聆听对方的需求，对方的疑问。那在这个聊天的过程当中呢，就是肯定对方会有很多很多的问题，所以 A 专家呢就会通过他的问题来解答疑惑。那在这个问题的过程当中呢，我们要引导 C，而不被 C 牵着走。就是说，C 的问的任何的话题问题，我们最终都要把它引到我们想要讲的话题，这个非常的重要。可是当 C 在问问题的时候，我们一定要学会运用三 F 原则。什么是三 F？也就是 I feel, I felt, I found。I feel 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他提出的任何的问题，我们第一个要回答：哇，我跟你一样，我也是这样想的。当初我跟你一样，我也是这样想。大家想一想，我们当初是不是也是这样子的？就是我们当别人跟我们谈这个时候，说我们所有的这些疑惑，其实所有人的疑惑都是一样的。所以我们先去认同对方，那认同对方会让对方感觉到很舒服。哎，这说明不是我一个人有这种想法，你也是一样，所以他就会把他的心房开始慢慢的打开啊，没有那么提防我们。那第二呢，就 I feel，就是我发现，其实我在进来了解了学习呢，我发现I feel 就是这个并不是我们想象这样子的啊。那么第三个呢，就 I found 呢，就是最后。我发现，其实这个生意呢，只要我们愿意跟着学，我们跟着走，其实我们每个人都有机会在这里收获不一样的成功啊。所以呢，那么我们学会用三 F 原则的时候，会让对方很快啊，就会跟我们在一个同频的这样的一个层面上。那当然了，我们还是要听完这些问题，解答完这些问题之后呢。我们还是要用非常真诚的心去站在对方的角度，然后去思考。而且我也认为就是我们一定要把这个选择权交给对方，让对方自己去决定要与不要，而不是我们给他拿主意。因为我是觉得真诚是可以打开所有人的心的。这个世界上最珍贵、最缺乏的也就是真诚。因为当下时代的社会，其实每个人都把自己包裹得非常的紧啊，但是我一路都喜欢，我觉得真诚是无敌的，就是谁都喜欢"真"这个字啊，所以我也希望在这个事业，在这个平台上，让我们每个人都真诚以待，那我们会变得真的是非常舒服，也会让我们感觉我们就像一家人一样。那当然，在我们展示的过程当中，这个 A 角色要非常的自信，而且要非常的有激情，因为这个自信和我们的激情，也许对方并没有听懂我们在讲什么啊，但是整个你的这个过程，你的自信，你不可以有一点的犹豫，你的眼睛不可以有一点的闪烁啊，那么这样都会让对方感觉到这件事情并不真实。只有你的自信，你这样的满满的激情，他听不懂，他也会对你留下一个很好的印象。也许这次他可能拒绝，但是下次我们再有机会的时候，他可能都会再次被我们邀约，再会邀约成功啊。那我只要他愿意给机会，我们这个平台就可以让他有机会在我们这里进入到我们这个大家庭。所以，那么 B 角色讲完之后呢，当然就是我们如何去展示，这 A 角色讲完之后，我们就是开始，
如何做 B 角色。那 B 角色呢的成败决定啊，真的是非常非常成功，非常非常的重要。它可以说是决定了75%的这个谈单率，也就是说这个单能不能谈成，完全也取决于 B 角色 ，A 角色也只占很小的一部分啊。所以呢，那么 B 角色在会议之前呢，所以我们要尽量就是要去推崇我们这个 A 角色。就当我们见面的时候，我们这个 B 角色要再回到现实当中，就是把对方拉到我们现在开始要准备开始大家开始要谈这个生意的时候，所以要再一次的去跟 C 去推崇我们的这个专家。但是记住千万不要去过度的推崇 C 啊，因为过度的推崇 C 呢就变成什么呢，就变成我们这个 A 没有办法接下去了，因为这个 C 这么高，比我们 A 还高，那我该如何驾驭它呢？所以我讲的话可能就变成没有力度，所以没有办法帮你把这个单推谈成。所以呢我们就是要推崇 A 之后，然后呢我们也关注对方，我们可不可以先把手机静音，因为整个这个谈单的过程是一个能量场，一个气场是不可以被打断的。所以做 B 角色呢，我们就要做一个合格的 B 角色。 B 角色是什么呢？也就是我们闭住嘴不讲话，而在整个谈单的过程当中只是点头微笑或者做笔记。有很多 B 角色很可爱啊，当我们讲到 Dr. Dan 或产品的时候，哇，他马上拿出产品来，哎，这就是我们的什么什么产品，你知道吗？这个就是非常错误的 B 角色。因为你的这个小小的动作会把 A 角色整个的气场跟这个能量啊给打断，那么就会让我们谈单率大大折扣。所以我们要做的就是不说话，只是点头，就是我前面讲的这些。那么这个当我们做好的时候呢，那么到了会议的尾声呢，我们整个这个流程谈完之后，在缔结这方面啊，是谁要出手呢？是 B 角色而不是 A 角色。基本上除非真的这个 B 角色很不给力，那 A 角色会帮忙去啊 close 这个deal， 就是缔结这个单。那所以呢会议尾声呢 B 角色我们要记住，我们绝对不可以问你觉得怎么样，这个问题大家只能你知道吗，是一个结束性话题的问题。因为当你一觉得，因为人的这个思维啊是很奇怪的，如果你问他会都是很是很逆反心理的，你问他怎么样，他会就会觉得哦不怎么样，他顺口的就会出来这样，那整个话题就结束了，就没有办法再延续下去。而我们要做的是什么，就是要问开放式的问题，要让对方可以一直展示有话跟我们这样去链接。所以我们要问的是什么，就是有哪些地方是你喜欢的，哪些是你觉得你可以接受的，或者哪些地方你觉得可以帮到你的啊，甚至是可以让你改变的这样的一个机会。你知道吗？所以这样我们来问呢，这个时候呢，那对方可能就会觉得，哎，对啊，这个地方好像我蛮喜欢的，这个地方我也可以接受，所以就会让对方容易签单。所以这个时候我们 B 角色就可以说，你看这么好，这么难得的机会，其实这不就是我们一直在寻找的，想要改变的机会吗？我们一起来了解，来运作吧，我是要全力以赴在运作，我也正在找合伙人，那我们就一起来了解吧。那这个时候呢，讲完这句话的时候呢，那么这个就我们就可以来借这个机会啊，打开我们的手机去展示啊。你看，其实你看很简单啊。那你看我们就是这个网站，你就跟我们像在 Amazon 啊或在淘宝呀，就是把你的信息填写啊，买一套产品自己来使用就好了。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强烈推荐两个，如果消费者当然就体验的，那么如果真的是要创富的啊，要成功创业的，我们叫他创富的这样的套餐，那给他做上一年的这样的复购啊，最好是可以这样做啊，报一个价钱。所以呢这样的话呢，整个我们这个流程这个缔结啊，从开始谈展示我们就结束了。那可是这个时候其实我们肯定有人不会一下就跟进来嘛，也肯定会有人还是会拒绝，这很正常。所以大家要知道，我们这个生意不是我们谈一个就人进来了，我们就恨不得马上每一个人都跟我运的，那这是不可能的，怎么可能？大家想一想，如果一个生意，我们又没有让你投资这么百万美金、千万美金这样的大钱，还让你谈一个就进来一个，那不是遍地都是百万美金、千万美金，这是不合乎逻辑的，所以一定会有人拒绝。可是恰恰就是因为有人拒绝，才有了我们赚钱的机会。
所以呢，那么拒绝的没关系，我们因为我们一直我们的结尾是 open 的，所以我们还是有机会的。所以如果他们觉得我还需要考虑，那我们就可以说，那还有什么我没有讲明白、讲清楚的吗？那如果对方说没有，都很挺不错，可是我还是希望考虑，因为他可能有一些其他的原因。所以呢，那么我们就说好，那你再考虑考虑，这样我明天再给你打电话，再跟你沟通啊，这样去跟进。那对于我们新的用户，比如说。哦，这种就是说，哎，我们谈进来了，而且他也已经决定就是那要加单的呢，这种伙伴呢，那么首先，比如说，如果是加单了，我们就要恭喜，我们一定要，你知道如何去让我们借用系统啊，把我们团队从零做大的远，就是我们签完单之后，你讲的这些话很重要，就是你要用这个话问题。来把它引入到系统，所以签单之后呢，首先我们要恭喜对方。如果对于用家呢，我们就说，哎呀，恭喜你啊，加盟到我们这个大家庭。那我相信你对我们的产品特别感兴趣。那我呢，你在产品收到之后呢，我会教你如何去使用产品。可是呢，就是说在这个过程当中，因为既然你已经买了我们的产品嘛，我特别想说啊。为了对你有更好的，就是让这个产品在你身上更受益，价值更大化吧。我想邀请你来我们的线上学习，我们的每个星期二有专门有专家讲解关于产品啊，这个产品如何使用，或者这个产品使用的功效到底能帮到我们什么。所以这一块呢，就是我希望你可以上来听一听。其实我们邀约对方来听也是有机会去启动他的，那对于产品的用户就这样，那听了之后我们也去跟踪他，哎，听了之后我们去问看他有什么样的感受啊，这样子的。而且在听的过程当中也的确是我们的产品会有很多见证啊上来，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就让对方啊对我们的产品更加的有信心。那对于比如说已经加盟而且是以成功富有者的这种啊创业家的心态的伙伴呢，那我们就要用这个传统的运作的方法，就是我们系统的按照传统的运作方法去发出这个问题。也就是说，那我想请问你啊，就是你想要用自己的摸索的方法，传统做生意的方法来运作这个平台赚小的成功呢，还是你想要用我们整个这个行业啊，这个世界第一大师创造的一套系统啊，这套系统其实是可以保证你有机会成功的这样的一套方法啊，来用这个方法来赚大的成功，赚大钱呢，赚大的财富啊，就是还是要用自己的方法。所以我们要这样发出这两个问题。当然我们很确信对方一定会说，我肯定是要用你的门的这个成功保证成功的方法来运作，那太好了，那我们就恭喜对方说太好了，那这样吧，那么接下来呢，我会有一些动作你要盯着我做，因为这些动作会让你从这个行业的小白变成这个行业的专家，所以呢，这些你变成专家的时候，你就成为这个行业那种对的人，因为只有你成为对的人，你才有机会在这个系统的这个帮助啊之下，你才能赚到这样的一个财富。所以呢，那第一，那么我要告诉你，你要跟着我们从这一刻开始啊，我们每周啊，比如说英文我们有一二三有课程，那么我们中文呢二四六都有课程，从产品到怎么运作这个生意啊，到如何去这个展示我们的商机啊，这都有这样的课程。当然我们还有线下的活动，所有每一个的这个你都要去跟随，只要有时间啊。当然除了特殊的情况，我说了在这个平台上，如果你要借你要赚大的财富，你是必须跟着我们这些成功人士的脚步走的。也就是说成功人士让你学什么看什么，你就要去学，你就要去看。如果你不学不看，你只能赚小钱啊，绝对是不可能赚到大钱的。所以当我们做对了这些的时候，那么这个时候这些伙伴就会一谈进来，我们就把它导入系统，一谈进来就导入系统，再通过系统的复制裂变，每个人都这样去做的话，这个团队其实是发展的很快很快的。其实在30天到90天之内，我们就可以做出一个很不错的一个团队出来，借用这套方法。那当然呢，我们在整个的过程当中也肯定有人反对，那么对于坚决反对的客户，我们要怎用什么样的心态呢？就是我们要诚意啊去接受对方的拒绝啊，然后呢我们就是跟对方说，
我相信你一定有拒绝的理由，但是呢，我也想说，我非常的诚意啊，非常想要知道你为什么你拒绝的理由，你方便可不可以告诉我？因为我希望在我下一次的这个谈单的过程当中，也许你的这个理由可以帮助到我未来对这个生意会运作得更好，所以我特别诚心希望你也给我一些建议，我有哪些地方做得不够好，或者。展示的不够清晰，或者让你觉得，你不想要的地方啊，你告诉我，那么我以后我希望我可以做得更好。我相信，当我们说出对方这种话的时候，对方会感受到我们的诚意的时候，他有可能都会加单，也不一定啊。所以，那我们做好这个跟进了呢，最后呢，其实基本上，那我讲的就这些。运作的启动团队的方法啊，都在里边了。那但是呢，其实运作我们这个平台呢，做了很长时间的领导人啊，其实我们都会发现团队是有一个通病的。也就是说，我们人人都想成功，但是可以说绝大多数的人是不愿意花时间学习，是不愿意下功夫学功夫的。那可是啊，我刚才说了，在这个平台上，第一要成功。我们要怎么做？我们要学会去设定自己的目标，因为设定了目标之后，你就想要我要达成目标，我该怎么做呢？我必须要去学，我必须要去花时间下功夫。所以呢，在这个过程当中呢，那么你要给自己去跟着我们这个平台去学习，一步一步的走。就像我前边讲的，因为我们所有的这个系统成功的人领导人都知道。在这个行业有两件事你必须要突破。第一，我们要重建自己学习的认知，就是在这个行业，你只要肯学习，然后呢，学对了，你学还要学对了啊。比如说我上课，我跟着系统，我也每天来，每次只要有课程我来学。可是，在学的过程当中，你根本没有听啊，你在做啊，看手机啊，你在做自己的事情啊，反正你的认为是哦，我又在听。可是，但是做这个要专注。既然我们花了时间，就要把这个时间把它产生价值，而不要来了之后，我们就是做一些根本是老师在上面讲，你在下面讲。我们身边还带了新人，我们还不断的在看手机。然后呢，然后我们要做给新人看，要新人看到哇，你很认真的在听，然后每一个你都在甚至有人还做笔记。你这样的话，你的新人会感受到你非常重视这个生意。你分成认真听，他就不会去看手机。所以，我们这个 B 角色带的朋友来的时候，我们很重要。所以在学习的过程当中，你要做对了，你做了还不行。如果你没做对，你花的时间都是白花白浪费。这个真的是我发自内心啊，语重心长，希望大家真的可以感受到啊，我那份苦心用心吧，就是对大家哈，我觉得我都有点苦口婆心的那种感觉。所以呢，这个学习的认知重建很重要。那么接下来呢，就是说我们有人花了很多功夫呢。那么他没有去写下目标，从来没有，也从来没有写下自己的故事，没有，从来没有列过名单啊，总觉得这些都在我的脑海里啊，我没问问题。可是真的，我自己深深的感受就是，你再好的记性都不如一个写下来啊，真的是作用很大的，写下来会提醒我们，不会忘记。哈佛商学院呢，他们曾经做过一个调查，也就是说，你把自己想要的写下来啊，无论是目标，就像我们这上面所有的这些啊，你都把它写下来的时候呢，其实你的结果是不一样的啊。我们这里边除了说写下故事，还有这些名单啊，邀约没成功，为什么邀约没成功，然后去轻易放弃，都没有跟领导去沟通，这些都是我们失败的原因。我们要做好这些功夫，真正做好了之后，我们又写下了目标。大家可以看到吗？这个表格写的啊，就是84%的人是没有目标的，所以他的收入也就是平常他做什么他可以得到的收入啊，就是正常的这样的一个收入啊。但是呢，13%的人呢是有目标，但没有写下来，所以他的收入比普通人呢多一倍，也就是2倍的收入。但是如果我们有目标，有写下来，我们每天我们要做的事情的时候就上面我写的这些内容的时候，那10年之后的成果是10倍。可是我在这里跟大家说，这只是传统的这样的一个思维，
啊，你去写下你的创业的目标。可是今天在我们的平台，我跟大家说了，传统的我们可能用10年甚至一辈子所要得到的财富，而在我们这个平台，如果你全部做对了，做到了，那么你可能2到5年。因为我在前平台，我用了1年半的时间达成目标，之后我就开始每年赚100万美金的收入。所以呢，我用了1年半，大家想一想。1年半之后，我开始啊，前面我赚的那个收入当然还不算，已经是一半的这样的啊百万。可是呢，我们想一想，你传统的行业，你这怎么可能这么短的时间？而这个平台就是要颠覆的思维，就是你要认为我可能，我一定会做得到，你才会得到。那今天呢，我的所有的内容就到这里结束了啊！我希望我这些内容可以帮到大家。那最后呢，我也送给大家一句话啊！对，还忘记了，不好意思，我们团队的另外一个通病啊，就是我们会遇到什么面子关啊，我们冷水关、信心关跟瓶颈关。所以我刚才说了，我们要让自己啊，就是要有接受、要拒绝的能力，就是。无论是面子关，我们遇到任何这些关的时候，我们都不要觉得我们受伤啊。面子关呢，我们大家每一个人刚开始都会遇到，包括我。我刚开始人家跟我分享这个时候，我也有面子关，我也觉得哎不行，我做不了这个事，我觉得很丢脸。那是因为我对这个平台不够认知。不是有一句话一直在说的吗？我们是赚不到认知以外的这样的财富。的确，那时候我对这个行业没有认知。我就跟所有传统的每一个人进来的时候的感觉是一样的，这是什么是什么，所以我拒绝了4年，但幸亏我还是进来了。所以当我了解这个平台的时候，我觉得我太有面子了。为什么？我从一位没有能力赚钱的全职太太，但是变成一个在全世界教别人如何赚钱的这样的网络新贵哎，大家想一想有没有面子？太有面子了。我让每个人都可以健康，我送健康，送礼物，送幸福给对方，有没有面子？太有面子，所以这是我们认知的问题。那冷水关，我们第一个冷水关遇到什么？就是家人啊，就是亲人呐、啊，你所有的家人、亲人、身边的朋友都会给你泼冷水，那也正常呀。为什么？因为他们没有看到你看到的，没有听到你听到的，也没有得到你所得到的受益的，所以他们会给你冷水关，正常呀。可是我们只要把自己做好。我们去坚信，我们在这里可以受益，我们会带给别人不一样。只要你的内心是坚定的，这个冷水关也是可以过的。那信心关是什么？就是我们产品、我们平台在这个行业，你所见到的所有的这些真实的，会让你有很大的信心，会让你很大的底气，跟所有人去分享。因为这个生意，我们见惯了太多太多的人，我们知道每一个人初期都会遇到这样的问题。可是你只要把它当成你的信念、你的梦想啊、你的理想，那么在这里这些都不是问题。当然，在我们所有的伙伴啊，都会遇到的一个，包括我也会遇到的瓶颈关。什么是瓶颈关？就当我们第一轮所有的身边的朋友啊、亲近的朋友都签完了的时候，我们赚到了很大的一笔这个推广奖金的时候，公司给的代言费的时候，我们觉得好像哎呀遇到瓶颈了，好像感觉做不下去了。对不对？每个人，我保证你都会遇到。可是这个是问题是什么？因为我们学会用系统呀，我们没有学会把这些人植入系统，用系统来带他，而只是靠我们自己一个人单打独斗。所以当然你会遇到这种瓶颈关。可是如何把突破这个瓶颈关？没关系，把自己重新在这个系统里，然后甚至是启动你当初跟你加盟的，回去每一个人去回访他们。你当初为什么要加盟他们？为什么？所以用正确的方法去把他的这个为什么再给他去挖出来啊，去让他想起来的时候，那么我们告诉他，你说我现在经过这一轮的学习啊，我明白这个平台是如何运作的啊，我已经有方法，而且我们这个团队的大领导啊也给了我们很大的支持跟帮助，他会带着我一起陪着你们啊，在这个平台再找回我们的梦想，让我们在这个平台成功。那么这个时候你的自信，让他可能跟你当初谈单的时候都觉得你是判若两人了，那这个时候呢？那么这帮人，我们就会度过瓶颈关，然后重新启动我们的团队。那今天呢，这些所有的这些方式方法，这会儿真的是已经全部都讲完了啊。那希望可以对大家有用，帮到每一位。那最后呢，我想送一句话给大家啊：成功啊，
不是将来才有的，而是从决定的做的那一刻起，那么持续的积累而成的。所以，我们必须要让自己拥有长期主义。长期主义在这个平台上，让我们不是只是收益财富，而是让我们有很发现自己很大的价值。在这上这个经营的过程当中，我们是会受益的，可以说受益无限吧。我自己感觉就是这个钱，我从来不用担心会不会赚到。但是呢，这个一路的这个过程，才是我想花钱去学商学院都没有办法给到我的，而在这个平台会给到我们。好，那今天我的这个会议呢，就分享到此啊，希望祝福我们每一位在这里都可以运用成功这样有效的方法来在这个平台上，然后受益。那我们下次机会再见啦，谢谢大家。